你们有吃过玉米上长的毒瘤吗？这个是长在玉米上的。听说这个东西出了河南都没有人吃过，一到夏天就特别想这一口。别看它色相不好看，但真好吃。这个真的是我们从小吃到大的，对，老人小孩都喜欢。我们叫核蛋蛋，对对，是蛋蛋，然后就这样炒炒吃，很多人不敢吃，就是一种菌种。还有我也不敢吃。咋吃才有的？雨天就会有，下雨就会有，然后不下雨就会少一点。不要，这也算是时令蔬菜，然后这个时候饭店有，但是很贵。对，现在多少钱？5块。5块算便宜了。试一下，来吧，来吧。我都要晕死了。好吃好恶心，好吃。